只愿江山的花，曾给你每见一点朱砂，负了天下也罢，始终不过一场繁华。Kissing in the moonlight, movies on a late night, getting old. I've been there, done that, supposed to be hot, better just go. Somebody wake up my heart, light me up, set fire to my soul, yeah. そっちのイケメン逮捕します。だって心の泥棒だもん。你打在黑黑个笑你知道女生回到家都在干什么吗？啊，终于到家了。
每次拆开衣服都很怕，就是刀子刮开的时候会。新买的小裙子，绿色的。剩了一个20世纪的懒腰，超烦戴口罩，我最近真的有点口罩脸了，都长痘了，赶紧卸妆。眼唇一定要用庐山真面目。但是因为不惜卸光油去乳化一下脸上的一些彩妆残留，记得加一点水乳化，不加水乳化的卸妆油都是耍流氓。我喜欢那种泡泡浓密的鞋，就是那个彩虹鞋。我今天去洗澡了，洗完澡就去擦香氛乳，现在呢想支付一下这个口罩脸，闻一闻一下，那道是我的香喷喷快要完了。夏天就是以修复维稳、保湿为主，千万别给我搞那些有的没的。夏天就是要给自己减少负担，不要给他增加负担，先维稳了啊，确定自己没有口罩脸。再去搞那些其他的，是不太容易有口罩脸的这些位置水油不平衡的。还有这一块，这个 Shin Plus 的小肥水就是维稳并且平衡整个皮肤的一个酸碱值的，最近它已经有消耗过了。搞定，终于知道为什么我的这个小肥水用的这么快了吗？它真的好适合湿敷，特别舒服，清爽，调节整个水油平衡和整个皮肤的稳定水。你看水用掉这么多，乳还剩下这么多。3到5分钟，你看超级清爽。最近在着重修复肌底，所以在用洗面精的时候用在第二天。一般这个时候我会给个5到10秒钟给皮肤吸收一下精华，吃进去吃进去。OK， 最后一个乳液，它这个平衡乳真的是一秒化水，真的。像我这样的大干皮的话呢，我会在这个时候再加一个熬夜霜乳粉，油皮就不用加了哈，油皮那个水润就一个了。OK， 干干净净，清清爽爽。最后再贴一个超级可爱的眼罩，皮卡丘眼罩，我睡觉了，good night。